大家好，我是小鱼。这是一个 CNC 加工件，如何进行它的全尺寸测量呢？就要用到我们的优可测一键式闪测仪，只需要简单2步。第一步，我们把产品放好；第二步，一键测量。那优可测一键闪测仪可以实现快速、批量、准确的测量，大幅的减少测量工时，而且不需要专业人员的操作，没有人为的误差，减少客诉。那这样呢，就可以得到这个产品的全部尺寸，精度高达0.4微米。优可测，用心检测。